国民小学台语教材第7册第1课草地风景水。草地所在的风景水，青青的草仔埔，清清的溪仔水，树林内，家厝边，野花四界开，田的含叶仔，飞来飞去真古锥。练习关山、山仑、溪埔、海沙埔、平地、海口、岛屿，做伙念俗语。平地一声雷，是咧讲代志常常发生真大的变化。徛关山看马烧塔，别人发生啥物代志拢无关心，简单伫边仔看闹热。